我妈刚才说呀，好像和老一辈儿看电影一样，人山人海，是不是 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在日本生活的团子姐。今天呢，我们这边有烟火大会，然后带着老妈来看烟火大会。老爸呢不喜欢看，他不喜欢就是人特别多的地方。然后呢，大川呢出差了，今天晚上才能回来，所以啊，今天我就带着我妈妈还有我的小宝贝儿来看烟火大会。正好放烟花这个地方，这边有一个大型超市。刚才呢带着我妈还有孩子下去买了点饭团儿。本来是想在超市里面有吃饭的地方在里面吃，但是里面人太多了，人挤人呐。然后我们就商量商量，买个饭团在车里吃吧。领着姥姥，慢点啊！我们现在去看烟花了，看这么多人，人山人海。我老妈说，我来日本这么长时间，从来没见过这么多人，这一次真是开眼界了。前面呢还有2个穿浴衣的小姐姐，看这么多人，看看那边人更多。马路就是都堵上了，现在就不允许车通行。样啊！我妈刚才说呀，好像和老辈儿看电影一样，人山人海，是不是？这都是提前来抢好位置的，都在坐好。barbecue。这边就是夜市，卖一些吃的东西。呀，这个人太多了。妈妈带你看看，你看日本这个夜市里都卖啥？像这种夜市，有卖饮料的、啤酒，这边是卖烤串的，各种的。这都人太多了，大家都在排队。这是卖烧鸟的，就咱说的烤串，各种好吃的。还有那边是卖鱿鱼的。浴衣小姐姐，这个垃圾桶，现在就是设置的垃圾桶，看各种的分类的垃圾。你帮妈妈和姥姥铺着呀。好，把东西拿出来吧。哎呀，你别倒出来，别倒出来，你先把那个帮妈妈铺上去。对，拿出来。行了。位置好的地方啊，都被别人抢走了，我们就在这个地方吧。这个地方位置不是很好，看着会帮干活了，好好铺呢啊，铺整齐点。好嘞。铺2块。哎呀，小宝贝儿真棒！马上要放了 ，baby。开不开心？开不开心？哎呀，辉哥开心的。哇！姐妹们，看完樱花，我们终于到家了。你们猜现在是几点？现在是马上要半夜12点了。哎呦我的天哪！今天真的是为了看这个烟花是披星戴月的。是7点半开始，然后到8点半1个小时嘛。然后我和我妈就4点，就去抢停车场。烟花看完了之后呢，到停车场就9点嘛。9点就没想到停车场，哎呦我的妈，也是人山人海，出不去，车都不动，足足在停车场里等了2个半小时，差不多3个小时吧，那个车才动。哎呦，我们这才到家了，因为从我们家到看烟花的地方还要1个小时嘛，所以是折腾来折腾去，半夜12点了。辉哥就在这开车的过程中睡着了，你看趴着睡。我老妈呀，她特别喜欢看烟花。还记得小的时候哈，我们住那个农村是院子嘛，每逢就是
过年的时候，然后半夜嘛，好像我们那儿是11点开始放哈，我爸就在院子里顶各种炮竹，然后放，我就和我妈在家里还害怕那种声音，在家里捂着耳朵从这个窗上看，哎呦就特别兴奋，特别高兴。然后呢，我们那儿的话，以前就是每逢正月15，我们那儿镇上会组织，也算是烟花大会吧，一般会放30分钟，也是就各种烟花放。还记得那时候哈，就是老爸老妈呀，还有我那时候就特别小，我们就也是去看那个元宵节那个灯会，哎呀，大家在一起开开心心的啊，然后吃个糖葫芦啥的，哎呀，就觉得小时候那时候特别好。到现在吧，就是好多年就不让放烟花嘛，也很少看到这种烟花大会。所以呢，这次趁着老妈来日本，然后也正好碰上了这个烟花大会，所以我就决定陪着老妈呀，带着孩子去看烟火大会，重温一下小时候的感觉。爸呢，咱尝尝爸做的大包子。哎呦我天，碗茶碗，萝卜丝馅包子。好吃。这取菜回了屋啊。你收拾洗洗，赶紧去睡吧。我抱孩子上去睡觉了啊。好啊。老公呢，去东京出差3天没回来了，想他了，从门缝里偷偷看他一眼。